Hello YouTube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Cody。今天这个 vlog 会有点特别，今天是一个蛮之前拍的一支影片，然后它一直在我的存档里面，然后我想要放出来给大家看。这个是在 MCO 那段时间拍的一支影片，但是后来就太忙了，然后忘记上传，所以今天这支影片是一个几个月前的影片，但我觉得很值得放一放上，也是因为我们之前的工作室已经搬走了，所以我要把之前工作室的这些回忆全部丢上来。那在我们开始我们的正片之前，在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全球爆款手游 Dragon Raja C 龙族幻想，已经可以正式在 Play Store 还有 Apple Store 下载了啦。这个手游是由平时来做 PC game 的 Unreal Engine 4打造的，代表什么呢？它会有超帅的格斗效果，还有超美的游戏场景。同时在这个游戏里面呢，你还可以客制化、定制化你的角色，不管你是要帅一点，你要胖一点，你要美一点，你的皮肤要黑一点，你要白一点，你要高一点，你要瘦一点都可以。还有在这个游戏里面，你可以有旅行的感觉，尤其现在我们 MCO 没有在出门，你可以在游戏里面有旅行的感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游戏里面有着各国的特色场景，还有实时景色。这个游戏还有一个极北浪漫的地方 ，super 浪漫的地方，就是它有这个超幻想式恋爱社交。你可以带着你的另一半驾车去兜风，去浪漫的土耳其，去东京和巴黎。你可以带着你的爱人去战斗，去海边拍拖，去吃烛光晚餐都可以。或者如果你喜欢夹娃娃机，或者你的爱人喜欢夹娃娃机的话，你们也可以一起去夹娃娃机。OK， 我业配就到这里。大家看完 video 之后呢，你可以去下面的 description box， 然后点那个 download link， 然后我们就可以一起玩。因为我从这边看是听讲 Dragon Raja 能够为所有玩家提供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幻想世界。玩家还可以选择通过 MV 拍摄、造型、舞蹈练习，逐步在游戏里面成为偶像明星，可以实现从练习生到超级巨星的这个目标。我要进去看，我最近很需要幻想世界。继续看影片 ，Go！我要老弟。
很难吃耶，不开玩笑哎，很咸哎，很油哎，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为什么烤？妈媽，點解有人可以咁食嘢㗎？我該吃下去，我跟你講，我眼睛。我真的等一下哦是，所以你的意思是我的厨艺难吃？不是，是他们每次这样大量的吃这样的东西是不合理的。我们现在要是走好吃的路线，然后这种是没有人这样来吃那个 kimchi 了啦。我跟你讲，你要钠含量加起来多少嘛？你知道什么是钠嘛？就是盐。安对，今天的这个实验就证明了韩式먹방不是人人可做。安对。哦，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记得在影片下方点个赞并分享。然后，我他妈有一点就会挑战成功了。点赞分享影片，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我弟我根本今天就是生活白痴，太宠。然后想要做먹방，煮面做乱七八糟。这种事情还是不要乱挑战。我真的不知道大胃王的胃到底是用什么做的。对。